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佳佳。今天又要去县城赶狗事儿了啊！走吧，跟我看看有没有你们喜欢的。首先看到了这些拉布拉多犬，这些拉布拉多犬就是这种老版的这个拉布拉多犬，看上去这些小家伙差不多有53、54天了。像拉布拉多犬呢，大家都知道可以作为搜救犬呀、导盲犬呀，还有这个家庭伴侣犬这一块还是非常不错的。拉布拉多犬呢性格憨厚，然后也是比较顾家的人。就是主要是这个犬种呢，性格都是比较温顺的。平常咱们植入口令，大约植入个3到5次，它就会学会了。小家伙呢也是比较爱吃的。然后这边呢就是这个格力啊，跟这个小马犬。像这种格力、灵缇、灰比特，然后这种犬呢，它都是属于这种猎犬系列的。像这种犬呢，它的时速跑的是比较快的。这边这个大哥又过来狗市上来拿马犬了。这个大哥是当地比较知名的，就是这个狗贩子，一次拿很多狗。这里呢还是几只非常不错的这个小马犬，像马犬的服从性跟可驯性这一块还是比较不错的，尤其是马犬的性格也是比较勇猛的，然后胆大，兴奋度比较高。像马犬适应能力非常强，就是可以说给一口吃的这个马犬就非常能适应。这里呢是这个德国牧羊犬，德国牧羊犬呢是比较优秀的这个警卫犬，像它呢性格来说的话是比较忠诚，比较憨厚，也是比较聪明的这种犬种。这里是这几只红狼犬，像红狼犬成年以后的体重大约是一个100斤到130、40斤都有，有红鼻头的，还有这个黑鼻头的，颜色是很多不同的啊。然后这里呢是这个高加索犬，这几只高加索犬呢，品质的来说的话是一般情况的，有很多粉丝比较喜欢这种熊版